在成为传奇之前，我首先要学会的是与疼痛共存。他们说我是森林的巨灵，是行走的山脉，可只有我自己知道，我只是一个被无数个血洞囚禁的孤魂。这具庞大的身躯不再是我的庇护所，而是承载着无尽痛苦的牢笼。Regions of its body and is suffering from severe injuries. The elephant has been seen. 我拖着残破的肢体在林间蹒跚了数月，每一个脚步都像是踩在烧红的利刃之上，剧痛从腿部蔓延至全身。疼痛扭曲了我的天性，我开始攻击每一个靠近我的生物，这并非我的本意，只是我用尽全身力气发出的一声绝望的嘶吼。我不知道自己为何会沦落至此，记忆还停留在那个暴雨的夜晚。我的族群渡过了湍急的河流，但我却因弱小被无情的洪水隔绝在对岸。孤独与恐惧还未散去，一声枪响便彻底撕裂了我的命运。一个邪恶的两脚兽用他自制的武器在我身上留下了这些永不愈合的烙印。就在我以为生命将要熄灭在无尽的痛苦中时，转机出现了。一个路过的两脚兽没有像其他人一样躲避我，他的眼中没有厌恶，只有怜悯。他通知了另一群穿着制服的人类。 In limping in discomfort for several months. Safety measures should be undertaken before approaching wild elephants, as their behavior is unpredictable. 当他们出现时，我本能地感到恐惧。我见过太多人类的恶意，他们准备了一种奇特的武器，将一些液体装了进去。他们说这是为了让我平静下来，为了让接下来的救援能够安全进行。但我不信，我只感到一阵刺痛袭来，求生的本能驱使我冲向密林的更深处。然而一股无法抗拒的困意席卷了我，我的四肢变得像铅一样沉重。意识的最后，我看见他们围了上来，而我却连站立的力气都即将失去。我就这样在站立的姿态中坠入了黑暗的深渊。当我再次恢复些许知觉，已经陷入了一场陌生的折磨。After a closer look at the injuries, the officials began treating the gunshot wounds. The first step. 冰冷的水浇在我身上，我以为这是新的酷刑。他们用手揉搓我的皮肤，试图洗掉我赖以慰藉伤口的最后一点泥土。紧接着，另一种刺痛的液体被喷洒在我的伤口上。他们说这是盐水，为了彻底清洁，但我只感到伤口被火焰灼烧。我的腿上、躯干上、耳朵上，甚至象鼻上都布满了这些痛苦的源头。他们查看我耳朵的伤，那里似乎是弹片穿过的地方；又检查我腹部的创口，深可见骨，甚至连我最灵活的鼻子也未能幸免。我感到有冰冷的金属探入我的血肉，是镊子在夹出腐烂的组织。我无法动弹，只能承受这深入骨髓的清理。但奇怪的是，在他们的动作里，我没有感到恶意，只有一种专注和耐心。这些生命拯救者正耐心地对待我身上每一处看得见的伤痕。Following the complete cleaning of the wounds, a syringe is used to administer a povidone iodine solution. 一种棕色的、散发着怪味的药水被注入伤口深处。他们说，如果再晚一些，我的伤口就会变成无法挽救的脓肿。这么说，我是在最关键的时刻被幸运地发现了吗？随后，白色的粉末被直接撒在伤口上，带来一阵清凉。他们甚至喷洒了驱虫的喷雾，以免苍蝇在我的伤口上产卵。最奇怪的是，我的鼻子被一种白色的东西包裹了起来。他们说这样治疗效果会更好。处理完外部，又一轮新的攻击开始了。尖锐的针头刺入我的皮肤，冰凉的液体缓缓注入我的身体。It's wrapped around the trunk to make the treatment more effective. The doctor then injects some of the essential medicine. Antibiotics, multivitamins, and painkillers are. 我不知道那是什么，只模糊听到抗生素、维生素、止痛药这些词。它们将帮助我抵抗疾病，增强免疫力，并减轻我的痛苦。渐渐的，那股燃烧了我数月的剧痛真的开始消退了，一种久违的平静像温暖的潮水慢慢包裹了我。他们甚至从我身上抽走了一管血液，说是为了进一步检查我的健康。他们的目标是让我恢复到能够独立生存的状态。漫长的治疗终于接近尾声，最后一支药剂被注入我的耳静脉。The treatment is coming to an end. 沉重的睡意迅速褪去，森林的气息重新变得清晰。我站了起来，试探性的迈出一步，腿部的疼痛已大大减轻。我回头望了望这些奇怪的两脚兽，他们的眼神里似乎有某种期待。我转身走回那片属于我的森林，这一次脚步不再沉重。我知道在未来的日子里，他们还会远远地观察我，直到我完全康复。是他们的善良将我从死亡的边缘拉回，这份恩情我将铭记于心。请将我的故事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在这片森林里，每一个生命都值得被温柔以待。也许我们无法言语，但我们懂得疼痛，也懂得感恩。下一次，当你们再次与我相遇，希望我已痊愈，重归族群。